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从记事起就知道家里吃山药都是用来煲汤的，而煲好汤后，汤渣我极少吃，就算是家长说它怎么好吃，我都不爱吃。长大后才知道，山药营养成分如此丰富，而且吃法那么多，可以清炒，爽脆味美，还可以焖肉，软糯鲜香，还有用它做各种糕点也是很诱人的，甚至有些极为简单的做法都会让人食欲大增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一道山药特色吃法，隔壁89岁老奶奶的拿手绝活，常吃腿脚有劲，精神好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山药作为白色食物之一，它是老百姓一日三餐中经常吃到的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它是补气血的食材，含有丰富的氨基酸、淀粉酶、胆碱、糖蛋白、胡萝卜素和多种维生素等营养成分。经常吃山药对我们身体是有很多好处的，它可蒸、可煮、可炖、可炒、可拌，入口软糯香甜，也可清脆爽口，无论是哪种方法来烹饪都非常好吃。削去外皮的山药，将它切成薄片，可以尽量切得薄一些，这样更容易蒸熟。切好，将山药放入蒸锅中，开火把山药蒸熟。接着准备一把红枣，红枣这一中华传统养生佳品，素有百果之王的美誉，其甘甜可口，营养丰富，被誉为天然维生素丸。在寒冷的冬天，适当食用红枣，可以为我们的身体带来诸多益处。准备好的红枣加入清水，将它清洗干净，洗去表面的灰尘杂质。洗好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，用剪刀把红枣剪成小块，去除红枣核。红枣番多种营养成分，番很高的营养价值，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蛋白质、糖类、维生素 P、脂肪以及铁、钙等微量元素。其中维生素 C 的含量在水果中名列前茅。此外，红枣还含有丰富的环磷酸酰苷，对人体有很多的好处。再把红枣剪成小丁，不用剪得太碎，有一些颗粒感，吃着会更香。再准备一把黑芝麻，芝麻是一种油类作物，它不仅能够提供优质油脂，而且营养价值也比较高。芝麻里面的维生素种类多，而黑芝麻是芝麻里面的一种，它香味更浓郁，营养成分也过于丰富。黑芝麻中钾含量丰富，每100克黑芝麻中含钾高，而含钠则少很多，钾钠含量的比例接近40:1，这对控制血压和保持心脏健康非常重要。黑芝麻的含钙量约为牛奶的4倍，黑芝麻补钙的效果远好于人们常饮用的牛奶，所以平时多吃黑芝麻对健康是非常有帮助的。现在来看看山药，如果大家不知道山药有没有蒸熟，可以用筷子戳一戳，能够轻松戳透，就说明山药已经蒸熟了。现在将它取出来，倒入料理机中，再往里边加入20克白糖、100毫升牛奶，将它打成山药泥。打好之后倒入大碗中，再往里边加入适量的面粉，面粉的量根据山药泥的多少来决定。加入3克酵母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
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， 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如果大家在搅拌的过程中发现面糊比较干了，可以再往里边加入适量的牛奶，最后搅拌成这样的粘稠状态就可以了。接着将黑芝麻放进去，红枣也加进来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使黑芝麻和红枣和面糊均的混合在一起。搅拌至这样，盖上一个盖子或者保鲜膜，放在温暖的地方发酵半个小时。接着准备2个小碗，在底部和侧面均都抹上一层食用油，油不用太多，抹均匀即可。再将发酵好的面糊放入碗中，准备一个铲子或者勺子，底部抹上食用油，把碗里的面糊压平整，抹上食用油就可以防止面糊粘在铲子上。整理好之后放入锅中，上气以后中火蒸25分钟，最后关火再焖5分钟。时间到之后打开盖子，一股香味扑鼻而来，看着真的是太香了。将它取出来，等到不烫手，用铲子在边缘画上一圈，再把发糕倒出来，里面一点都不会粘连。蒸好的山药发糕拿到手里，感觉轻飘飘的，用手捏一下，非常蓬松有弹性。山药的营养价值很高，除了拿来炒菜以外，也可以做成各种面食，非常适合平时不爱吃炒山药的朋友。比如这款发糕，不需要特殊的模具，而且手不用沾面，就可以做得个个蓬松柔软，美味可口。如果平时不喜欢吃炒山药的朋友，下次做成这种山药发糕，相信你一定很爱吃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